啟德莫拉克性價比最高就是這間低座的兩房440呎，走出露台就看到街外面，看到莫拉克泳池，看到河景，景觀就相當闊。它的小的睡房就標準尺寸2米2×2米，大的落地玻璃，浴室就相當綺麗，橫石面料，什麼都有。主人房就是大多少少，然後有個小的露台仔。簡單講一講，如果以個位置來講就是這裡，你可以見到高座有兩座，低座有四座。如果這間就屬於一個 mansion C 的位置，就最主要望翻個 Monaco 同埋 Grand Monaco 嗰邊嘅泳池同埋個河景啦。方向嚟講就向翻東嘅，以距離個地鐵站嘅 D 出口行過嚟咧，大概係6分鐘，舒舒服服咁樣行過嚟咁就 OK 啦。你想去翻啲休闲娱乐嘅设施，就可以去翻将来嘅都会公园啦。嗰边就近跑道区，如果你跑步咧，15分钟到啦。成个屋苑好大，同埋好grand。成个莫拉克系你最平嘅两房，就一定系低咗呢几格。同埋佢景观又唔算差，如果真系买嚟上车投资，可以谂一谂。现在的入场价大概是990万左右，你们有觉得怎么样？欢迎留言我知道，我是路易斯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